女生是不是玩多爱的时候关灯啊？女生是比较重，不对啊，女生是需要。哎，老师。嗨。老师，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哦。好。女生是不是比较喜欢多爱的时候关灯啊？其实不能说女生都喜欢关灯，应该是说女生跟男生比起来，女生会比较害羞，尤其是亚洲，就是亚洲的女生，我们对性本来就是比较保守一点，比较害羞一点。其实，在什么都看不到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反而比较容易展现自己，也比较不会害羞，因为我很怕我的展现会不会不如预期，或者是男生会不会不喜欢，那会不会我太享受太沉浸在性爱的表情，会不会你不喜欢。加上受到 A 片的影响， A 片的女生都是表情很丰富啊，肢体语言也很丰富啊，但是我们并不是演员，那我这样子做会不会你不喜欢。但是我想享受的情况之下，那关灯其实是最好的方式。但是这个也不是所有的女生都这样，因为有些女生反而享受一点点灯的那种朦胧感，或者是有些男生反而喜欢关灯。其实不是男生或女生谁喜欢开灯或关灯，而是人的个性。有些比较害羞比较避俗的人，他就会觉得灯关起来会比较有安全感，他比较有办法做自己，比较有办法享受。如果你在黑暗当中比较能够享受的话，那当然好。那如果你是需要视觉的刺激的话，那开一点点微光那也可以。那如果你是喜欢在光亮的地方做的话，那也没有不行。没有说男生跟女生一定怎么样，是看人的个性。所以女生相对来讲比较喜欢触觉，对不对？女生是比较重触，不对啊，女生是需要爱。男生比较喜欢开灯，视觉可以刺激到。对，因为男生就是想要看到，想要看见。但是其实也是有一些男生他没有办法接受开灯，因为那些男生很害羞，因为他可能会脸部会狰狞，还是会啊死啊死之类的，啊、不知道。啊死这样。就是有些人会有一些声音，他可能做出表情比较狰狞，他怕到另外一半。他怕觉得不性感，但是其实我觉得都可以，只要你们可以享受，开灯关灯都好。那如果说女朋友想关灯，男朋友想开灯，那这样子怎么办？我觉得就微光，总有微光吧，没有那种大白天或大黑夜的吧。而且就算你真的在关灯的情况之下，其实我们在视觉习惯之后，其实也是看得到对方。比如说点个像小夜灯之类的这样，啊，约约就对了。或者戴眼罩。啊，戴眼罩就是关灯啦。对啊，没有。想关灯的戴眼罩啊，男生想开灯，所以我把灯开了；但女生想关灯，所以女生戴眼罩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哦，对啊。各取所需。对。男生要的视觉刺激也有，对。女生要的触觉也有，对。戴眼罩，可是灯是那么亮的，他会觉得自己身体被看光，他一样会害羞吧？所以是不是还是要沟通？当然是沟通最重要，但是要看那个人。有些女生会觉得我看不到就都没差。啊，也不见为净的。对，有一些会觉得我就是不想让你看，那就真的要关灯。那我觉得不管是开灯跟关灯，重点是只要你们可以享受在这个环境里面都可以，在大白天也可以啦，但记得要注意蚊虫，这里蚊子好多。大白天是不要在户外的意思吧？大白天就是现在这里，可是这边蚊子很多，你知道，当你们躺在这边开始要享受的时候，你们一直抓，这边会被抓走了，对。这样不行，那希望你们幸福喽！喜欢我们的影片的人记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许兰芳。近期有许多的不孝业者，就是盗用我拍的影片，还有我的肖像，让你们去买假货跟劣质的商品。那已经有很多人去买到假货，然后身体已经出现问题了，没有早泄的反而早泄，没有阳痿的反而阳痿。那如果你们要买我代言的正牌商品的话，第一个请到 Play Enjoy 的官方网站，还有可乐研究社，还有第三个是 TVBS 的女人我最大的购物网。如果你们看到影片上面有马赛克或者是有其他特别颜色大块的色块，那个影片基本上都不是正版的影片，那更不用说它影片下面附的连结基本上都是假的，他们自创很奇怪的网站，那网站没有名字，而且是很奇怪的英文字。或者是什么许兰芳团队，没有这个，没有这个有许兰芳名字的网站的粉专，就只有许兰芳博士 Dr. Gracie 蓝色勾勾，只有唯一这一个。注意不要买到盗版的商品，不然你的权益没有办法受到保障，我们也没有办法帮你负责，也帮忙不了你，只能跟你说很遗憾。请大家一起帮忙消灭盗版，支持正版。那最后非常感谢你们对我的支持，还有对我的信任，谢谢你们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许兰芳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。我们顶尖事务所的订阅已经超过300,000喽，希望大家努力的分享还有订阅，我们会再继续提供更多优质的知识影片给大家看。